爱的现场和电视机前的观众朋友们，大家好！您现在收看到的是中央广播电视总台央视戏剧频道《青春戏院》栏目倾力打造的京剧优秀青年演员展演活动，我是董毅。京剧啊，至今已经有200多年的历史了，是植根于中华文化的土壤诞生的富有综合性的表演艺术。在漫长的传承过程中，这些跌宕起伏的唱腔、扣人心弦的情节，塑造出了一个又一个生动凝练的人物形象。那接下来，让我们伴随着丝竹锣鼓来品读京剧文化，欣赏京剧世界的似锦繁花，感受国粹艺术的京韵芬芳。京剧《西施想谢郎》这出剧目是也是非常经典的梅派代表剧目。那么在这出剧目里，我们看到梅先生对于西施这样的人物设计是通过大段的二黄的唱腔来展现出人物的内心的情境。为什么在西施里面梅先生要通过二黄这样的音乐设计来塑造西施人物形象呢？此时此刻呢，他是要劝夫差去准备对付齐国，可是夫差不听，夫差呢沉迷于酒色，不理朝政，啊，这个西施呢也感觉到很苦闷，在这个想谢郎的这个地方，他想念起了自己的母国越国，还受制于吴国，同时呢也想起了和范蠡大夫的点点滴滴的情感生活，他愈加的更加的分裂，更加的愁苦，思念自己的故土。啊，不知道自己的未来在何方，同时呢也在想念范蠡，唱出了大段大段的心声，所以这是一个唱功戏极重的剧目。我们通过二黄这样的唱腔，能够感受到西施这样当时对于家国啊，对于爱情这样的一种无奈，这样的一种无计可施，又是这样一种充满智慧，这样一个美丽的女性的形象的刻画。
京剧《月笨》呢，是我们京剧大师杨小楼先生的拿手戏。这出戏呢，是以儒派为擅长。俗话说，男怕夜笨，女怕思凡。通过林冲夜笨，就能展示这位演员的全面的唱、念、做、打。京剧讲究的是唱、念、做、打。这出林冲夜笨呢，就表现他的边走边唱，边唱边舞。演员通过他的基本功扎实，通过他的舞台的展现，充分刻画了林冲这一个性的人物。下面请您欣赏《林冲夜笨》。Oh!
山一时愤怒，拔剑杀死高家，歼灭二则，官兵呐喊甚惊，日见不敢行走，去得。何意而行？呀，看前面何东东的，好像是户人家。待安进行接步，看，当，来。原来是做古庙，血光之下，照无间变我，待安看来，不阴寒，看庙门断掩断开，待安压身。儿子，且惜庙中无人，一路行来，身自有幸。困倦不眠，
关了庙门。在此打水偏时，起来再行。朕那是一脚放开，心定稳，梦魂千里到腰台。敲楼一脚三鼓，恐有追兵至此，我开了庙门，甩开大步，直奔梁山走，走，也。将他拎出在那80万金军火，救鬼难有谁为之真保障，心房难待高要自觉必发小嫂，哦吼心里小小此一去不得斗转安安心回高丘，管教音音海海心山安安跳
前线公知，你何必离开千家年会，有一粒愁眉的沾满不了县公知的荣山。江山多富，自己我感到不幸，在于你可能那千里远你的父母，这一粒愁眉不沾有什么，岂不是你身负名言？非是我这几粒愁眉不沾，有一桩幸福吃不得名言，小天错白天门人不交账，我一两两两草来的本发我有心，我迎娶这么一人，怎奈我身在发不能过关。你哪里晓得了小爷不比你要买更有头目，说我不阻拦，公事虽然不阻拦，我有脸见怎过关？有心怎比的金皮鞋怕个一时就不会还，公事赐我的金皮鞋见我一面即可还。松阴里所路不平，虽然路途远，快马加鞭你也还。谁在叫咱明谁愿你来参见，就表一番。哦，先公只叫我明谁愿，七夕回家那地平川我若贪慕啊，不回呀。薄情郎是京剧《斗汁记》中的一折，《斗汁记》又名《金玉奴》，早期还有个名字叫《红鸾喜》，这是一出我们京剧花旦行当常演的传统剧目。但是从全剧的表演来看，它不只涵盖了花旦这一个行当的表演技法。比如说，在前面的救鸡结亲等场次中，用的就是我们花旦本宫的表演技法。到了婚后这个两抱推浆的场次啊，用了闺门旦的表演技法，突出为人妻后的金玉奴她的温良贤惠。再到洞房棒打的场次，这个时候从表演技法上来看，她是大段的唱念为重，所以呢用的是花山行当的表演技法。这出戏啊有几个点值得咱们聊聊。首先来说呢，是从这出戏我们可以看到戏曲和中国文学古典名著之间的关系。这个故事啊出自三言二拍，我们再来说几个故事，大家一听就知道戏曲和这个三言二拍之间的联系了。除了棒打薄情郎啊，比如说白娘子永镇雷峰塔，玉堂春落难逢夫，杜十娘怒沉百宝箱等等，都是出自三言二拍的故事。可见我们戏曲啊在扮演古典名著这方面可以说是演活了我们的文学名著。说到这出戏棒打这个场次的表演啊，可以说它对一个
花旦演员的唱功、念功要求是非常高的。在唱念上，荀慧生先生也在传统的基础上进行了大幅的修改和丰富。那么到了荀先生的这个学生，比如童芷苓老师，他们这一辈儿又对这出戏进行了丰富和加工。孙玉民老师啊，根据童芷苓老师的演出版本再一次进行了丰富，就有了今天我们即将看到的这个被广为传唱的棒打的版本。好，那就让我们一起来欣赏这出棒打吧。Thank you.
有一类神话戏或叫神怪戏，体现了中国过去的艺术家的丰富的想象力和浪漫的情怀，其中呢青山就是一个代表的作品。这个戏啊，前半出是荒诞的喜剧的戏啊，以表演为主，后半出呢是非常纯正的武旦戏，里面有很漂亮的开打的场面啊，打出手的场面。其实在我看来，关平和九尾玄狐他那段勾刀四门斗是具有雕塑般的美感啊，有非常严整的节奏，是这个戏的亮点。再一个亮点就是九尾玄狐的打出手，这是武旦的几个绝技之一啊。武旦要踩敲，要打出手，要有汗水这样的顶功的绝技，所以打出手是武旦必备的。这个戏啊，当时经常被作为贺岁戏、吉庆戏来演。前辈的武生于居生、杨小楼都演过关平，于玉琴演九尾玄狐，当时在清宫里面非常的流行。后来朱家骏先生、宋丹菊老师啊，都演过里面的关平和九尾玄狐。梅兰芳先生在设计穆桂英挂帅捧印的身段的时候，也吸取了青山中关平捧印的身段和造型。
Thank you.